今天给大家唠唠借甲许啊，这个武将牛逼了。 Online 的新借甲许，对于甲许这个武将，很多朋友都是有情怀的，三国杀早期为数不多可以放大招的武将。甲许呢只有两个锁定技和一个限定技，没有稳定的主动技能，但即便是这样，他在场上的存在感依旧特别高。三个技能玩杀、帷幕、乱舞环环相扣，层层递进，就给人一种无形的威压感。有的人死了他还活着，有的人活着他已经死了。你要残血没有手牌，那只要敌方有个甲许，那你其实差不多就已经出局了。不过有一点很可惜啊，就我本以为乱舞这个技能是三国杀限定技的开始，没想到它就已经结束了。开始即巅峰，到降三李儒之后，三国杀就没有什么特别惊艳的限定技了。最近这几年啊，新出武将的限定技很多都是对主技能的补足，就设计武将主技能强度设计的不太够，那就给他添一个限定技混一混强度，就没有乱舞这种独当一面开出来直接锁定战局的效果了。当然你说新杀的借灵筒，哎，没错，那借灵筒的限定技开出来确实也能锁定战局，不过我感觉借灵筒还是旋风强，本质上永进还是不足。那我们话不多说，来看新版借甲许的玩杀。前面没有变，后面加了一句话，任何角色的濒死结算中，除你和濒死角色外的其他角色的非锁定技失效。那这个改的还是不错的。原版玩杀的技能模型底层逻辑设计的非常完美，在当年风林火山的版本，玩杀就真玩杀，你在甲许的回合内进濒死，自己手里没桃，还真就没有任何挣扎的余地。但是随着时代发展，玩杀这个技能的强度、硬度、可靠程度就慢慢下去了。一方面是你甲许本身还是摸牌白呀，就现在出的一个个肉不拉几的武将，防御高，摸牌也多，你就很难把他的状态压下去。另外就是出现了很多不怕你玩杀的救援技能，无国泰的补益还好，那卧龙凤雏的鸾凤是什么东西啊？瞬间救人回血回手牌。对，标玩杀对标鸾凤这个救援技能太小丑了，但是我借玩杀这一突破就不怕你了，把你的技能一锁，你怎么着你都救不了人，除非啊你能像曹冲的人心，防止进入濒死阶段，其他情况我只要满足进入濒死阶段这个条件，我这个借玩杀就是完全体的真玩杀了。接下来就新乱舞，新乱舞前面没有变，后面加了一句话，所有角色结算完毕后，你可以视为使用一张无距离限制的杀。那这个加强就很有争议了，有很多朋友说，你乱舞完之后还让咱贾太尉亲自出一刀解决问题，这也太埋汰贾诩了吧。确实啊，贾诩他不光是文和乱舞时期明面上保持低调，背后谋算一切，他一生都是很低调的，出的策略都是细水长流，都是后发制人的策略啊。绵里藏针的同时也给自己留好了退路，懂得审时度势和明哲保身，保全自己和保全家人在贾诩心中永远是第一位的。所以你让贾诩最后自己出这么一刀啊，太违和了，我这边肯定是不太满意的。我个人还是比较在意武将的历史契合度的，强度这方面肯定是强的很多啊，也灵活了很多，但是严重牺牲了武将的契合度。再来就是帷幕，帷幕的改动也是纯增强，在原来的基础上加了一句，你防止回合内受到的伤害并摸防止伤害值两倍数的牌。那这样一改，首先就是不会出现乱舞玩杀自己这种尴尬情况了，打决斗也更有底气了啊，你要么掉血，要么你反打过来我就直接摸牌，我回合内也不怕你张角雷击了，雷我两血我直接摸四牌，红闪电劈过来我还能摸六牌，要是徐氏来给我伏诛，我都不知道我能摸多少张牌了呀。 OK， 这是借甲许突破的很有争议。你说差，这武将的契合度也确实不高，你说好，他也做到了实打实的增强，实战的表现也很亮眼，看你自己是什么立场吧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有谁敢试试？这乱世还不够乱，一切都在我的掌控中，还是另寻他法吧，此伤与我无关。